新闻一开始，先来看屏东南边一个太阳能板的暂控场，昨中昼火烧，烧到将近4点钟，这烧甲附近的村庄拢讲有闻到臭味。环保局表示，若是确定是这处理无妥当，才会导火，上当被罚到500万。乌烟直直庆上天，蹲规堆的太阳能板隆重烧起。伫咧屏东南边的这搭太阳能板坑地场，17中昼发生火灾，消防人员接到通报了后，调派真济分队去拍火。伫咧周围泉水，也毋过火势是顺风炭烧甲正紧。太阳能板导火现场是烟蓬蓬，看无啥会到。大火烧大约4点钟，拢总烧掉8,000平方公尺。有杂草跟太阳能板堆置的火灾，怪手可以帮助我们清理现在目前堆置的部分，然后我们再加以我们的强势的水线，来去做一个控制。就算四周围无人家厝，也毋过阵阵火烧的歹味随风四界飘，附近砖头的居民拢闻会到。环保局伫咧第一时间就启动空气品质的监测，无出现明显污染的情形。毋过也是提醒民众较莫出外，或者是爱做好防护。因光电板之主要成分为玻璃及细菌。燃烧后并无毒性 ，PM2.5 感测值为10到25微克每立方公尺，属普通等级。环保局将因火调报告结果，倘为堆置不当所引发的自燃，可处新台币10万至500万元罚款。业者表示，导火所在毋是发电设施本体，所以无发生爆炸风险。实际受影响甲损失的范围，目前还搁咧估算当中。因也来回实咧，讲会配合消防单位理清导火原因，进行全面的安全检讨甲改善。好在这件代志并无造成人员的伤亡，也互再生能源设施的管理甲安全，搁再引起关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